AI 开发前途无限，欢迎来到 AI 开发者的频道。本期视频我们介绍一下一个几千亿甚至上万亿参数的大模型，它是如何被训练的。今天我们主要来看一下 DeepSpeed 这个工具，它是如何来训练这种大模型的。如果你训练或者微调过大语言模型那么你肯定听说过微软的大语言模型训练工具DeepSpeed 呢，它采用的一种叫做 Zero 的技术，只要你的模型中的最大的层可以在单张 GPU 中装下，那么不管你的整个模型有多大，它理论上都是可以训练的。那么它到底是如何做到的呢？在介绍 Zero 技术之前呢，我们先来看一下一个模型训练过程中都有哪些内容要占用显存。第一个呢是模型参数，第二个是梯度，第三个是优化器的状态。从微软的这篇关于 Zero 技术的文章中我们可以找到这个图。这里呢是参数，这边是梯度，这边是优化器的状态。优化器的状态呢，这边它介绍呢一共包括3种，一个是参数的副本、动量和方差。这个例子当中呢，它采用的是混合精度模式，参数和梯度采用的是 float16 数据格式，所以它们占用的显存是一样的。但是优化器的状态呢，都是使用的 float32 格式。在训练过程中它们占用的显存空间是最大的。DeepSpeed 的 Zero 优化呢，一共分为3种类型分别是 Zero 1、2、3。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 Zero 1是如何工作的。Zero 1它主要是针对优化器的状态进行的优化。我们通过这个示意图来解释一下 Zero 1是如何工作的。这里呢，它演示的是使用了2个 GPU 进行训练的情况。这边呢，我们可以看到参数和梯度在每个模型上都存有一份，但是优化器的状态是分配在不同 GPU 上的。前2层的呢在 GPU 0上，后2层呢被保存在 GPU 1上。那么如何进行训练呢？第一步是 forward， 也就是将不同的数据分别在2个 GPU 上都分别通过这些层，最后再分别计算它们的 loss。 第二步 backward 反向传播，也就是呢使用 loss 和参数呢来做积分，从而得到这个每一层的梯度。第3步呢是2个 GPU 进行通讯，对梯度呢取平均。第4步分别在2个 GPU 上呢通过这个优化器对模型参数进行更新。GPU 0呢负责更新前2层， GPU 1负责更新后2层。第5步将 GPU 0上更新后的第1、2层的参数同步到 GPU 1上。同样的道理， GPU 1上的3、4层的参数呢也同步到 GPU 0上。好的，到这里呢训练就结束了。上面呢就是 Zero 1的整个训练过程了，不知道你看明白了没有？没有看明白的话呢，可以翻到前面再看一下。如果你希望进一步的节省显存，可以使用这个 Zero 2的模式进行训练。如果你的模型更大，一个 GPU 呢放不下整个模型了，那该怎么办呢？这就要用到 Zero 3了。我们来通过微软制作的这个动画来看一下。这个呢是在4个 GPU 上进行训练的，其中呢4个 GPU 上呢分别存放着一部分的模型参数。第一步是 forward， 首先呢它会将第一个 GPU 上的第一部分参数发送到其他3个 GPU 上，然后分别对这几层做 forward 的处理。处理完成之后，其他3个 GPU 上的参数会立即被删除，然后会将第2个 GPU 上的参数传递到其他 GPU 上，继续做前面的 forward 的处理，然后再删除，这样循环下去，直到全部处理完成，分别得到这个 loss。 第2步呢是 backward 处理，与 forward 的过程类似这里首先是将第4部分的参数呢传递到其他 GPU 上，然后呢分别计算它们的梯度。这4个 GPU 所得到的梯度会被传送到 GPU 3上， GPU 3呢会对这个梯度呢取平均。到此为止这一部分的梯度呢就算计算完成了。这一点它与 Zero 1呢是不一样的。然后再依次处理 GPU 2、GPU 1和 GPU 0上对应的参数。第4步是分别在4个 GPU 上对模型参数进行更新，更新完成之后呢就结束了。在使用 Zero 1时呢，更新参数之后是有一个与其他 GPU 进行模型参数同步的过程的，但是使用 Zero 3时呢是不需要进行同步的。这是因为参数是被分开存储的，只有在需要时才被传递到其他的 GPU 上，并且在使用完之后会马上被删除。一切的一切呢都是为了节省显存。
好的，以上呢就是 DeepSpeed 最核心的优化技术 Zero。如果你有什么问题，欢迎在视频下面给我留言。最后别忘了一键三连，感谢收看，我们下期视频再见。